欢迎回到电踏知识王，让你拿大奖。目前比赛进入最后关卡，只要答对的人就能抱走巨大奖。请问这台采用 QLED 量子点技术支援广色域的65寸电视多少钱？请作答。我有100%的把握，答案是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电踏少女莫娜。想问一下大家，如果讲到台湾家电品牌，你们会先想到谁？我觉得应该有人跟我一样会想到绅宝这2个字吧。绅宝是台湾历史蛮悠久的家电品牌，像是我家的冰箱啊，还有我家的电风扇都是来自于绅宝。那绅宝在今年有一个非常特别不一样的目标，就是轻奢主义，就是主打高质感，然后高规格，还有高 CP 值。像我旁边的这一台65寸电视，它是 Sample QM65WA500，它是绅宝第一个推出来的 QLED 4K 量子点电视，那继承了绅宝电视他们家所谓的轰天雷音效技术，还有好画质。外观嘛，其实现在的电视啊，不管怎么看，其实都长得差不多，所以角座的部分就可以看出厂商的巧思喽。那 Sample QM65WA500啊，是悬浮式的全平面萤幕，搭配它的碟形角座啊，很符合品牌想要的轻奢感。体积也蛮薄的，不占空间。如果是自己住套房，也不用太担心哦，因为它也可以用壁挂的方式贴在墙面上。那台湾所推出的 QLED 电视到底厉不厉害，值不值得买？继续收看电踏之王就知道喽。我们现在把场景交还给主持人。请问这台绅宝 QM65WA500 QLED 4K 量子点电视跟一般电视最大的差别是什么？请作答。寿命较长，色彩更准确，没有烙印问题。恭喜，全部正确。Yes！ 恭喜3位都答对啦，真的好厉害哟！那为什么 QLED 会有上述的优点呢？主要是因为 QLED 电视啊，比传统的 LED 电视多了一层量子点强化膜。那当光线啊进入这个量子点强化膜的时候，就会自动把光线调整成更好的色温、亮度还有色彩。也不会像市面上一些高阶 OLED 电视一样啊，容易会有烙印的问题。那另外它在价格上面啊，也是比较好入手的哦。另外啊，它还可以实现100区分区动态背光哦，而且是直下式的背光，比起侧入式的背光啊，它的四周围比较不会有那种漏光的问题。提升对比度之外啊，画面立体感也会比较好。色彩上面它采用的是 AI 超画质演算法，那在 BT.709 色域上面可以突破120%哦。你是不是觉得这样有点太复杂了？没关系，我现在上一段影片给大家体会一下。像这个山林的颜色啊，就很翠绿、很鲜艳，然后很饱和。然后啊，像这个日出它的云海啊，觉得也都蛮有层次感的，然后也蛮立体。那这台电视啊，还有主打的功能就是它搭载120赫兹的面板，还有 MEMC 的防脱影技术。那为什么要特别提到120赫兹呢？其实是主要电视它在处理讯号的时候，可以以每秒120张数来更新画面。你想一下嘛，像是现在市面上的电竞笔电，还有电竞的手机，它们主导的画质呢，也都是120赫兹的更新率，可以让你在玩手机游戏的时候啊，可以体验到画面是更加顺畅的。如果是放在电视上面的话，我们就可以利用它来看运动赛事或者是科幻电影，这样比较不会看到残影的感觉。另外啊，绅宝家的轰天雷技术也全新升级到了，变成新轰天雷全景声音3D 音效。那巨人级的音响搭上 Dolby Atmos 的音效解码呢，是可以让你在听音乐啊、听交响乐，或者是看电影的时候，可以更有震撼感、更有代入感。一样不啰嗦，放一段音乐给大家听听看。而且啊，我觉得现在挑电视啊，有没有智慧联网功能，应该是蛮多人主要考量的标准啦。就是可以直接在电视上面看 Netflix 啊，或者是 YouTube， 不用再用电脑或者手机连接荧幕看。而且它还有支援 Netflix 4K 收看，不过要自行订阅成最高级的会员才可以收看4K 哦。那 Sample QM65W500也有内建这些 App， 连立 TV 都有。而且啊，遥控器上还有 Netflix 跟 YouTube 的按钮，让我们可以一键切换啊！我说太多了啦，我们现在赶快回到棚内，继续收看电踏知识王的最终比赛结果。请问这台电视多少钱？请作答。等一下，这一题
以我把握 Sample QN65WA500的售价是62900元，55寸的版本是42900元，所以它售价是介于4万到6万以内。没错，恭喜正确。相比市面其他同样高规格的电视，声宝提供了更容易入手的价格，一样可以享受高规格的轻奢感。恭喜 A 编辑成为今天比赛获胜者。我觉得 Sample QN65WA500啊，是一台蛮综合现代人挑选电视的各项标准。第一，它有大尺寸的荧幕，另外它还有 QLED 的画质，还有星空天雷的音效技术。不论是你在看电影啊，或是追剧的时候，我觉得都可以带给你很好的体验。另外啊，它操作起来也非常的简单，那连接部也相当的完整，有3个 HDMI 孔，一个支援 ARC 的 HDMI 孔，2个 USB 孔，一个光纤输出孔，网路孔，还有 AV 声音影音输入孔。那最后我也想跟大家说一下啊，因为它电视尺寸比较大，组装起来比较困难，所以基本上我觉得一定要2个人一起同心协力合作组装。不过这点你也不用太担心哦，因为声宝提供免费的运送跟安装服务，所以未来大家如果有需要的话，可以事先询问看看。以上呢就是我对声宝 QLED 量子点电视的一个新的分享啦。如果喜欢这支影片的话，不要忘记帮我们按赞、留言、分享，还要订阅我们频道。我是电塔少女莫娜，我们下次见啦，拜拜。等一下，哇！对不起，好恐怖。